哈喽，大家好，我是萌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这一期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上一期跟大家说了的牛仔裤的合集，它其实不是合集，相当于是如何选择牛仔裤大全，适合自己的，包括怎么在网站上看材质啊，然后看版型啊，包括怎么判断这个牛仔裤是否适合自己，具体的搭配这一期就不讲了，不然时长实在是太长。因为我这个脚本就是长到感觉像是一篇小论文，所以咱们就赶紧开始。这样，我自己因为前段时间形体训练，就是找那个医生来看这个背，就驼背的问题嘛。然后我不是腰椎前凸过凸，那现在矫正回来之后呢，就会发现，哎，屁股就是假屁股翘收回去了一点，所以现在买裤子也会要注意这个裤子会不会显得我屁股瘪啊什么的。就以这一点展开来说的话，不想让自己的屁股看起来瘪，特别是上半部分的屁股，我们亚洲人常有的这个状况的话，就不要选那种很薄很紧，还有弹力很大的那种裤型，因为这个裤型基本上你的腿什么缺点都要暴露在外面。牛仔裤有个很重要的看起来好看的点，就是它的屁股和大腿得看起来饱满，哪怕它是阔腿裤或者说是比较宽的裤子，那腰腹和屁股的部分起码它要是合身的这个状况。腿型的话，追求的是正面、侧面看起来要尽量直顺，就是所有裤子其实都是这样。但牛仔裤因为它褶皱会比西装裤啊什么多一些，所以这一块也是一个我们要看一下怎么选的问题。那像弹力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在网上选的时候，其实是可以看它的网站的介绍，有标明成分的这种的话，一般情况下有弹力的牛仔裤，它的含棉量就是60%左右及以下，就混纺其他人造材质的那部分占比会很高。那像无弹力的类型的话，它的含棉占比可能都是90%以上的。像我的裤子很多都是什么含棉量99%或者97%这种的。就如果是国内小伙伴海淘看不太懂外网上面的那些选项啊，来看它的信息的话，可以通过模特的穿着效果来判断这个牛仔裤的弹力是哪一种，就是那种超级有弹力，穿上的效果其实它就会像是 legging，要么就是整条裤子一点褶皱都没有。那有褶皱的话，它的形状也是圆滑的，集中在膝盖下面和背后臀线底部，就这两个地方的褶皱，它的形状是这种圆滑平顺的。这种裤子一般弹力都比较大，那这种无弹力的话，就算再紧身，它的褶皱也是有棱角感的，就是以直线为主。在网上选裤子还有一点就是裤腰嘛，就是因为欧美的模特他们腿特长，就是他们穿高腰和中腰，在图上如果不仔细辨别的话，看起来是差不多的。一般裤腰的话，网站上也会写，英语的话高腰是 high rise，中腰的话是 mid rise，法语高腰是 die haut，中腰的是 die mi haut，或者说 die normal。那如果网站上这个没有写明的话，可以通过模特上身图的样子来判断，就是以1.75米以上很高的那种模特，他们上身图的效果，这边品牌大部分模特都会用这种，所以这个为标准判断比较好，就是以他们的手肘为参考线，腰线跟手肘齐平或者说没差多少的，就是高腰的。那如果腰线在这个位置，就是手肘肌肉最粗的这个位置的话，它一般就是中腰的。那这个是主要以欧美模特为参考，那国内淘宝的话，我可能不太清楚，就是他们用的模特的身高，包括这个牛仔裤的长度，就因为这边模特都特别高嘛。我可能比他们矮个10厘米，那他们穿上之后是9分，露这么多脚踝的话，我可能就是刚好到脚踝。还有就是判断这个裤子合身的紧身程度，这里主要是指直筒类合身款，skinny 的这种，不管是什么款式，基本上都是比较紧身的。那宽松的这种裤子的话，也不需要判断它有多紧，主要是要判断 original 这种裤子，就是复古款，或者说直筒。偏合身的类型，就这个地方判断的话，主要是模特的腹股沟的位置和他屁股下缘那个地方的褶皱。就如果这个模特是很瘦很窄的话，他穿这个裤子，腹股沟这里和屁股都是包得很紧的状况下，我一般穿上就不太会有问题，也是比较饱满的这种。他穿上之后，腹股沟和屁股下缘的地方都有明显的褶皱的话，我一般穿上也是松的，就是会看起来是干瘦的，因为我是亚洲人的体型嘛，会比他们更撑不起来。那如果是模特的身材比我丰满的话，这块误差就比较大。
大。新的牌子的话只能买回来试一试，已经买过这个品牌的其他裤子，可以以它的其他裤子为参考标准。所以我觉得模特参考真的很重要，就是要仔细观察这个模特穿起来啥样。这里就特别想要跟大家表扬一下 Everland 的模特，就是他们模特什么身材都有，瘦的、正常体型的、丰满的，或者说大码模特都有。而且这种的话选裤子最无脑的选择方法就是你选一个跟你自己身形最接近的模特，然后看他穿哪一款你觉得最好看，然后你买回来就出错的几率就比较小。然后就是网站选尺码的问题了，那这个问题就是大家问的也特别多。我觉得最好是知道自己的腰围的英寸，就是海淘的话牛仔裤一般都是英寸这个标码，如果不是用英寸的话也是和当地的尺码一一对应的，就比如说我是穿24码，然后对应法国的码就是32，有的时候也会标称 XXS， 美国码的话可能是0码。就是你可以确认你一条最合适的裤子它上面的标码之后，来用它去找那个国际尺码对照表，然后让它转换成其他国家的尺码来选。然后我觉得海淘的话可能还有一些尺码差异，国内的 S 可能在我们这边就相当于是 XS， 每个牌子打版不一样，可能这个特别大那个特别小，最好是能确认到英寸厘米啊什么的，就明确的它是一个计量单位。像国内码的话我经常看到都是那种什么15/160-多少多少A 这种的。那以我裤子码为例的话，这个是李维斯的，因为我觉得李维斯的码是最标准的，我从来没有在他家买过偏码的裤子。看我的英寸尺码就是腰围24，大概60厘米左右，然后中国码的话应该是在这里，就是这个15/60A。所以我就说有一条你特别合适的裤子，如果它上面有标这些码的话，就是按这个标准。那这个就是在网站上怎么选自己适合裤子的一些方式。那接下来就是看这个裤子是否适合自己的身形和腿型的问题。那首先就是问的最多的腰臀比的问题，大腿合适但是腰大，还有就是假胯宽的问题，而且每个人程度还不一样，就是有的小伙伴是反过来的。我看评论说汗的汗死，涝的涝死，就有一个小伙伴说不适合亚洲人身形，可以修饰假胯宽的裤子的话，他穿上的感受可能就是腰合适但是屁股和大腿处特别松，就是反着的。像这种问题的话，我觉得确实没有办法以官网上给到的数据来判断。先说一下肥瘦的问题吧，屁股的上半段一定要合身。嘿，假设这个是咱们的屁股，好吧，就是这块是连接腰的地方，就这个地方一定要特别的合身。然后下缘的话，这个屁股袋这儿就是根据你的裤型，如果是松的宽裤那种它可能就直直下来了没有关系，紧身类的裤子或者合身类的裤子这个地方也要包得很好。然后还有就是大腿的地方也要包得比较好，紧的裤子的话它要合身但是不会把你多余的肉挤出来，挤出多余的肉的这种的话就是太紧了，或者说有骆驼齿这种就说明它卡裆不适合你。那如果是宽松的类型，就是 mom jeans 和这种阔腿裤和宽裤的话，同样的也是这个地方它必须得合身，所有裤型都得合身。这种裤子除了这里以外还有一个过松的问题，直立站靠近内侧裤缝的位置不能有奇怪的多余布料的这种褶皱，如果有这种不流畅的曲线或者挤出来多的曲线的话，说明这一条 mom jeans 或者宽裤它在大腿的部分对你来说是过于宽松。以我 other sorry 和 uniqlo 这个类似的同裤型，那 uniqlo 的这一件它就是大腿这个地方做的稍微窄一点点，它看起来的线条就是直顺的。那我 R Story 这一条它大腿这个地方更松，它就已经有一点不太顺直的曲线了，这个就是我能接受的最松的状况了。如果它再松，那这个裤子我穿上一定会非常难看，非常的垮，就是显得人没有精神。所以大概的宽裤判断标准是这样。然后假胯宽的这个问题我还查了一下到底是为啥，感觉好像每个姐妹们都不太一样，有的是大腿内旋就是内八字啊或者肌肉发力的问题，然后有的是脂肪堆积，这个就得锻炼一下啊。还有就是因为当髋侧方的臀中小肌薄弱无力，而髋筋膜因为代偿过度使用而肥大时，这个我觉得过于专业，反正它看起来就是你臀部中间是往里凹的，胯是这样然后往里凹然后再是屁股袋，感觉这些都可以归为假胯宽。总结一下，其实这些所有的问题主要是视觉上看起来正面的臀部最宽处不是在臀部的这个中间而是在靠下，这种就会显得腿型不流畅嘛，然后会显得腿短，因为就是屁股比较翘的话腿也会看起来长一些。那如果要用裤子修饰的话，有这类问题的小伙伴哈，注意了，这里 skinny 的裤子亲们尽量不要选，就也不是说所有 skinny
都不行，它一般臀整个都包得很好嘛，你就完全这块的曲线就暴露在外面了。而且 skinny 啊，它往下一般还会收一点点，就是小腿看起来肯定是比上面更细的，就是会显得你假胯宽那个地方更宽。一对比之下，选择的最重要的逻辑就是屁股这个地方，屁股带的下半段不要太包身，包括跟大腿连接处也要松一点，就是让这里的曲线平滑过渡。我刚好找到了一个 Other Stories 的那个模特的图，因为它有一点假胯宽，这条裤子它穿上之后就还挺明显的。像这个裤子的话，另外一个模特就它没有假胯宽的问题，大家看就是穿上的饱满程度就是不一样的。所以这种看下面比较紧一点的裤子，哪怕它是宽裤，它只要包裹了屁股的下缘，就很容易显得你的臀型或者说腿型不好看。刚好这个模特还拍了其他的裤子，那他其他的裤子很多就是适合他的，完全看不出来有假胯宽的问题。那对比之下，他穿起来不会显得胯宽的这些裤子，他们的共同点都是臀部的下缘包括跟大腿的连接处是松的。大概的裤型是适合 mom jeans 宽裤，那宽裤的话也是需要上半身比较瘦的这种，还有就是直筒，但是他不是合身型的直筒，是比较松的这种直筒。还有就是这个模特这里屁股兜的问题，就假胯宽也会有遇到这个问题，就是你们的臀线最宽处是偏下面的嘛，就也要避免这种后面屁股没有裤兜的，会显得你的腰到屁股最宽的地方连接处变得特别的长，会加重症状，而且侧面看起来一般也会显得屁股瘪，所以我一般买牛仔裤都一定要有裤兜。还有就是我想说一下假胯宽的容貌焦虑问题，人们出门看一个人好不好看是看整体的，就整体感觉舒服是最重要的，所以我觉得没有必要盯着自己一个不满意的地方一直去钻牛角尖。而且大家看我举例的这个模特，她是模特，她可能都会有这种问题，所以我们这种普通人没有必要个个都变成那个所谓的完美身材。那除了腰和屁股这个地方怎么选之外呢，还有就是裤脚的这个问题。宽裤可以看那个平铺图，就它平铺图它那个裤脚稍稍往里收的这种比较好，这种比较能卡住鞋子，如果它整个都开的话容易把整个鞋子包在里面，就比较难搭鞋子。紧身类的裤子的裤脚呢，我之前第一个跟大家分享的那个牛仔裤的视频里头有说过，不管它有没有弹性，最好是从膝盖的位置它就是不那么紧，或者说不那么贴身了，特别是裤脚的位置一定要跟小腿留有一定的空间，这样如果有 X 型或者 O 型腿也可以修饰一下。像我前面提到的那种高弹，从上到下膝盖和脚踝都包得超级紧的这种，就真的如果不是模特身材，我觉得都很难能把自己的腿穿得很好看。整个裤型咱们都讲过了之后，我还有收到一个问题，就是破洞牛仔裤的选择。破洞牛仔裤我觉得选择的话，它那个破洞最好在膝盖以上，膝盖不会一直从破洞的地方出来，它不会越穿越烂。第二就是因为它那个破洞位置相当于给大家明确了你的膝盖位置，在膝盖上面的话整体穿起来看起来就是你的小腿是长的，会显得整个比例比较好。那如果这种破洞牛仔裤它的那个破洞就刚好在膝盖的位置的话，我自己这条神裤就是嘛，我一般就是搭一个跟它同色的靴子，让它整个小腿下半段的颜色再继续往下延伸，这样的话也会是一个解决的办法。但是这个只适用于黑色牛仔裤，因为蓝色牛仔裤咱们很少会有蓝色的靴子这种吧，就是没办法融为一体。这样我觉得破洞牛仔裤尽量选纯色，或者它水洗但是是正常水洗的那种，就是不要特别多水洗痕迹，很多褶痕，就褶痕和裤子的颜色差别很大的这种。破洞牛仔裤本身它的颓废感和松垮感就特别强，适合的风格就是夏天干净一点的度假风，跟棉麻衬衫啊或者 T 恤搭，或者说你可以很好的驾驭嬉皮士风格，那不然的话容易显得又土又脏，所以在选它的那个颜色和水洗方面可以注意一下。上面讲的这些就是通用，不管是什么体型全部都是可以通用的选裤子的方式。那具体到大家不同的体型的话，我自己一般就是遵循一个原则，就是身上总有一块得紧。那如果你们是上身比较丰满苹果型的身材，但是腿相对于全身来说是比较瘦匀称的这种小伙伴的话，你就可以选那种紧身的裤子，或者说腿型如果也有一点问题的话，可以选直筒偏紧的这种，甚至是直筒拖地的类型，再加一个高跟鞋，把高跟鞋藏进去，就会显得腿特别的长。那如果是梨形身材，就反过来，如果有腰线的话，我们就展示腰部曲线，就上紧下松，穿一些比较松一点的直筒甚至宽裤。但是
宽的程度也要根据自己的体型来。如果是梨形身材，但是整个身材都是偏宽的这种的话，我不建议特别宽的宽裤，会显得重心更低。那裤脚的宽度范围就是在你本身的胯宽和腰宽之间浮动是比较好的。还有就是如果上下都想修饰，不太方便露曲线紧的话，可以像选择，就是我找了一张这个模特图，我觉得蛮好作为一个参考的，就是选择这种适合假胯宽的裤子。上衣的话选一个稍微宽松或者说合身但是不是紧身的这种，然后跟裤子有一个明显的色差，比如说裤子浅衣服深，或者说裤子深衣服浅，把正面的下摆塞到裤子里，就只塞正面中间这一块，这样看起来起码中间是有腰的，外加这种靴筒是深色的包裹脚踝的这种靴子，就这样看起来的话起码腰和脚踝是比较紧的，有一个收缩的感觉。冬天的话是这样，那像夏天的话咱们可以换成一个那种黑色的比较薄款的袜子，搭配一个牛津鞋，总之就是让脚踝这里看起来细一点就好。以上这些如果都注意到了，这条裤子都满足，但是你觉得它腰还是很大的话怎么办呢？我觉得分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只是皮带扣这个位置比较宽，但是你整个上臀部它是比较紧的，动态就是坐啊蹲不会当垮下来的前提下，其实可以不管它，这样的一个腰部空间它其实更方便就是扎一些衣服或者说毛衣进去。就比如说我扣死这条裤子，这条裤子就是我腰明显的是大的，上臀和下臀包括整个大腿裤型都是卡的特别好，完全没有掉裆或者说变形，它只是腰大，这个裤子我就会不管它的腰。那如果是你很喜欢的款式但是它确实腰比较大，走路的时候它会垮下来啊，终极解决办法就是自己改一下腰。然后我自己一般是懒得出去改腰的，因为法国又很麻烦又很慢还很贵，不像国内很方便。那我自己就有一个隐藏线的改腰方式，比如说我现在身上这条我特别喜欢它的颜色，但是它的码最小码只有法国码34，相当于是25，而且它打板应该是更肥一点的，相当于比我的腰大概能大两个码。那像这种的话，如果我想改腰的话就可以用这个方式，从裤子的背面，然后选这两个脚缝是最好的，就是这边窝起来，这边窝起来，穿上之后是最自然的，而且一般没人盯着你的屁股后。倒窄的样子，然后缝成这个样子之后呢，从里面拉这根线，你看它就收起来了，就线要有韧性一点的，不然容易断。然后我们看前面就收到了一起。大家可以看，这个就是我缝好的样子。嗯，确实是能看见一点缝的痕迹，但是一般咱们穿衣服下面都会挡住一点，也不会有人死盯着你的裤子的这个地方看。因为我这条它特别大，所以说缝出来的样子后面侧面看没有很平整，而且兜的话因为缝不到嘛，就有点出来。一般正常你自己的裤子的大小，但是它稍微大了一些那个腰的话，用这个方法改基本上可以达到完全隐形。那像这种特别大的裤子，如果不怕有像这种不是特别完美的状况的话，也可以用这个方式。想要改得更好的话，还是建议去改裤子的地方改。以上就是所有关于牛仔裤如何适合自己怎么选的所有内容，接下来就是一些大家的其他的比较多的问题。首先是舒适度吧，那首先舒适度，就有小伙伴问是不是牛仔裤的版型和舒适度不可兼得，就好看的裤子穿上都不是很舒服。其实我觉得有一定道理，就是因为比较舒服的裤子它都是弹性比较好比较薄的这种，但这种又会就前面提到的一 skinny 偏多，就是不能修饰腿型的类型偏多。那我自己喜欢的裤型大部分都是偏厚偏硬的，那这种的话特别是合身款和紧身款，你穿上确实
不是那么的舒服，特别是坐下的时候会有卡裆，然后包括这个腹股沟这个地方也会觉得卡卡的这种问题。但是只要不是特别特别难受，我都还可以接受。像我 Dodam 的这条裤子就是我很喜欢的嘛，它就是我买回来之后就刚开始穿就会卡裆，但是穿两天之后它就会松一些嘛，变成比较正常的这个穿着感。那如果就是你穿了之后卡到不行的那种，或者有骆驼齿的这个状况出现的裤子的话，就建议是退掉的，因为可能不是很合适。还有就是保养问题，这就是鼓包。我觉得鼓包是仅次于假胯宽这里我收到的最多问题的。鼓包的严重程度跟款式直接相关，除非是那个非常弹力款，坐下来或者蹲下来之后你站起来它弹力会回弹，就不那么容易有鼓包。但是一般的非弹力的纯棉牛仔裤的话都有鼓包的问题，再贵都有，因为棉是一种没有弹力的面料。其实帆布裤子也是一样的，就是比如说大家买的那种工装裤也会有这个问题。那这种的话怎么判断这条裤子容不容易鼓包呢？就是你坐下来之后明显感觉到你膝盖处的裤子有拉伸感的话，这种裤子就会更容易鼓包。那像 mom jeans 或者宽裤这种，你坐下来之后膝盖上面并没有那种很拉伸的感觉，就裤子它会直接因为宽松而缩上去，那这种裤子的话它鼓包的程度就会更小一点。我觉得这种解决办法就是多换。我自己一般就一条牛仔裤不会连续穿，我可能穿一天然后我就会换其他牛仔裤在那放几天，就是让它纤维之间的这个空隙回来一点，或者说稍微熨一下，隔几天再拿出来穿。如果是天天穿同一条牛仔裤的话，三天之后这个牛仔裤鼓包的状况就会非常严重了，就只能通过洗一下来让它就是纤维的那个空隙回去。那说到解决办法里面提到了这个洗牛仔裤嘛，就虽然说感觉它是一个那种很粗犷的面料吧，但是你想让它状态保持得很好的话，保养起来基本上就跟羊绒制品和丝制品一样。洗的时候我都是用这种固色类的洗衣液来洗，这样的话就不会有特别严重的掉色问题。然后一定要低温或者说冷水最低转速，或者说手洗，千万不要烘干，烘干就会灾难到不行。我这就有一条洗坏掉的牛仔裤，这条就是我洗的时候没有用固色洗衣液加烘干之后它的样子，仅仅只洗了一次它就变成这样了，就中间这就有一条掉色，转速比较快它就折起来洗了，而且又没有用固色洗衣液，所以折痕这就掉色了。所以洗的时候真的稍微注意一下轻柔低温。然后接下来呢就是牛仔裤的搭配风格，如果是要搭配的话，我觉得放在一期专门的就是牛仔裤怎么搭配合集里比较好。终于要到最后的最后了，我已经累了，就是最后的最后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比较喜欢的一些牛仔裤的品牌，然后包括他们的打版的一些区别，然后有什么优点和缺点这种。首先我们从低价的开始。低价的话我比较多的是 ASOS 和 UNIQLO 的裤子。 ASOS 的裤子的话我觉得腰臀比更小，同 size 情况下它的腰会更细一点，我一般穿的话都是刚刚好，而且它可以选不同的裤长，所以比较友好。然后 UNIQLO 的裤子呢就是腰一般都会偏大一点，但他们家那个9分的紧身牛仔裤真的是我到现在都还平时很喜欢穿，因为就是穿着感很舒服，又可以随便搭衣服的这种。包括优衣库的 mom jeans 其实也蛮好穿。低价的还有就是 urban outfitter 特指他们家 BDG 的裤子，他家的裤子也是腰臀对我来说都是非常合适的，裤长也是可以选，从紧身的到 mom jeans 到有一点喇叭的我都买过，没有遇到偏码的情况，他们家码都很正。那接下来就是中等价位的牛仔裤。中等价位的牛仔裤我买的最多其实 Air Story 和 COS 嘛，还有 Everland 和李维斯。 Air Story 我最近蛮爱的，因为它从去年开始小码裤子特别多，那以前的话很多裤子还没有24码，那现在它裤子很多都有24码了，我都可以穿。不过他们家码就是浮动比较大，设计的比较紧身款的裤子呢它的腰就很紧，同样都是24码，这个宽裤它就是腰会大一些，感觉有大半码到1码这样。然后这个特别紧身的裤子呢它又很合身，所以就是他家的码会根据这个裤子的版型而上下浮动，但是浮动范围是在一个码之内的这种。COS 的裤子呢也会有一些浮动，我自己特别喜欢的这一款是一个高腰款，它是臀部这个位置卡得特别好，虽然说腰有一点点大，但是它穿上之后完全没有这种什么形态不好的问题会垮裆，是我觉得 COS 家我最喜欢的一个裤型。然后就是 Everland 是风格就跟前面的不太一样，它是那种美式极简风，美式风格就是水洗会比较明显一点，普遍美国的牌子的话这种类型的水洗会多一些。他们家也是码正，但是我觉得他们家的裤子普遍在腹股沟和屁股下缘这个地方同类型的裤子里做的比较宽，就是我
不是所有的都撑得起来，大家如果就是这个位置长得更丰满一点的话，可能比较适合他们家的裤子。然后就是李维斯，李维斯真的我觉得应该家里常备一条，它作为一个选码参考是非常正的。第二就是款式特别经典，不会过时，是这个价位里头如果想买一条很经典的牛仔裤，常穿常新方便搭配的话，第一推荐的品牌。接下来就是贵价的牛仔裤了。贵价的牛仔裤呢，首先是 Dodam， 就是我最近很喜欢的牛仔裤的牌子，我觉得是我现在的手里有的裤腿偏宽的直筒里面裤型最好的，就它屁股和腰也是包的特别好，比较适合跟一些通勤风格，比如说西装啊衬衫搭在一块，也完全不偏码，而且它的那个腰臀是包的很紧的，就是我24的腰它几乎穿在我身上是没有什么空隙的。不过刚买回来一般都会有一点卡裆，大概穿一两天之后它就会变得比较松比较合身，就还 OK。 这样 Frame 是我前两年特别喜欢的一个牛仔裤牌子嘛，他们家也是码也很正，然后也是美国风格，他们家也是腰臀包的特别好，裤腿啊裤型什么的也特别好，不过他们家是中腰的偏多，所以我最近买的会少一些。然后最后就是这个 Citizen of Humanity， 我不知道英语这个我念对了没有啊，我的可怕英语发音。反正这个牌子也是比较贵价的里面比较有名的牌子嘛，他家也是美式风格，他家我觉得码会偏大一点，然后裤型跟 Everland 类似，也是腹股沟和屁股这里打板会比较宽阔一些，我穿上会稍显得干瘪一点，就是不太撑得起来。所以这个就是我现在总结的所有我能想到的关于牛仔裤的点，如果再有问题可以直接在下面问，这些问题可能是我没有想到的，但是我收集到的问题和我觉得我能解决给大家分析的问题都在这里了，希望这一部牛仔裤实际操作手册能够帮助到大家。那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我们下一次再见，拜拜。